咳嗽咽干咳不停，我跟你说是肺气松了，别傻了。光吃止咳药是治标不治本，甚至越吃越伤身。今天我教你们一个润肺降利按揉操，配合不同的家常食疗，3天就能让你咽喉舒畅，咳嗽也能慢慢停下来。我跟你们说，很多长辈一咳嗽就去药房买止咳糖浆，吃了一大堆，结果呢，咳嗽还是反反复复，晚上咳得睡不着，白天没精神，出门怕影响别人，甚至咳到胸口疼，觉得是不是自己老了，身体不行了，但不是老了，是你们根本没搞清楚咳嗽的根源在哪里。我临床接诊时见过太多这样的病人，咳了3、4个月，来我这一问，都是没找到真正的问题。中医讲肺主宣发速降，什么意思？肺气啊，它就跟瀑布一样，本来是往下走的，把清气输布全身，把浊气降下去排出体外。你一咳嗽，就是肺气它不往下走，反而往上冲了，就像瀑布逆流，那能不咳吗？咳久了，肺气就虚了，咽喉得不到滋养就干。别小看这个咳嗽，我跟你们说，久咳不调，肺气会越来越虚，会伤及脾肾。脾虚生痰湿，痰湿堵塞肺络，时间长了，这病就缠上了。严重的甚至可能累积心脉。我临床见过70岁的老爷子，一开始就是轻微咳嗽，拖了2年，最后咳的心肺功能都受影响了，喘都喘不过气来。这才是老祖宗的法子，我临床验证过。要调咳嗽，先得把肺气给它降下去。今天我教你们的这个润肺降利按揉操，核心就是按揉一个穴位，叫列缺穴。这个穴位啊，《黄帝内经》里我常讲，它是手太阴肺经的络穴。肺经的络穴就是专门管肺气升降的，按对了，比吃药还快，能把那股往上冲的肺气给它拉回来。怎么找这个列缺穴呢？很简单，你把一只手伸出来，掌心朝上，另一只手的虎口，就是大拇指的食指之间那个叉叉，插到这只手的虎口上。记住啊，是虎口交叉，然后你把上面这只手的食指轻轻搭下去，指尖落到的那个地方，手腕内侧会摸到一个凹陷，就在桡骨茎突的上方，这地方一按，你会感觉到酸胀，甚至有点麻麻的感觉，这就是得气了。我跟你们说，记好这步，得气才有效，没有酸胀感，那是按错了，白费劲。按揉列缺穴的手法，就是用你的大拇指轻轻的按揉这个穴位，力度以感觉酸胀为宜，别太大力气，也别太轻柔，太轻没效果，太疼又会耗气。你们这个年纪气血弱，更要悠着点，每次按揉3分钟，每天按揉2次。早上7点肺经当令的时候按1次，晚上8点肾经当令的时候按1次，效果最好。我跟你们说，记好这步，别弄错，错了按成合谷穴。合谷穴是大肠经的穴位，虽然也能止痛，但不对症，肺气降不下去，咳嗽止不住。我见过有人按错白费劲的，我在美国开诊所时就这么教病人。一个60多岁的华人阿姨，咳了2个多月，吃止咳药没用，按我教的列缺穴，3天就不那么咳了，1个星期晚上就能睡得安稳觉。我跟你们说，光按穴位还不够，咳嗽啊，它不是一个简单的症状。《黄帝内经》早就说了，5脏6腑皆令人咳，意思就是啊，你的5脏6腑出了问题，都能通过咳嗽表现出来。但根植在肺，所以啊，中老年人咳嗽别光盯着肺，要学会辨证。我来教你们辨证，再根据不同的症型搭配合适的家常食疗，这才是老祖宗的法子。我临床验证过。第一种寒咳，这种咳嗽你通常会怕冷，咳出来的痰是白稀的，清清淡淡的，还可能流清鼻涕。我跟你们说，这多半是风寒袭肺的，就像天气突然变冷，把肺里冻住了，肺气收敛，没法正常宣发速降，就往外咳。这种寒咳除了按揉列缺穴，我教你们一个寒咳家常姜糖饮，核心食材组合：生姜3片去皮。我跟你们说，姜皮是凉的，你们这个年纪吃姜一定要去皮，否则反而伤脾阳。红糖5克，约1小勺。制作方法：生姜片和红糖一起放进锅里，加200毫升水，大概半碗，煮沸后小火再煮5分钟，趁热喝下去，暖暖的。食用时机：每天早晚各1次，连续喝3天。我跟你们说，记好这步，别弄错，做了不去姜皮，姜皮的寒性会影响生姜温肺散寒的效果，反而加重咳嗽。我见过有人这么吃反而加重的。我在美国开诊所时，有个病人65岁，一到冬天就咳，痰是白稀的，没也怕冷，按我教的按揉列缺穴，再喝姜糖水，3天咳嗽就明显减轻了，身体也暖和起来。第二种热咳，这种咳嗽你通常会怕热，咳出来的痰是黄黏的，
嗓子可能还干疼，口干舌燥，排气也比较急促。我跟你们说，这多半是肺热或者风热犯肺，就像肺里着了火，肺气焦热，所以咳得急，痰也黄。这种热咳除了按揉列缺穴，我教你们一个热咳家常梨麦饮。核心食材组合，梨皮一个。我跟你们说，吃梨的时候别把皮削掉，梨皮润肺清热的效果比梨肉还好。别选生梨，生梨性寒，你们这个年纪吃的伤阳。麦冬5克约1小撮，滋阴润肺。制作方法：把梨皮和麦冬放进锅里，加250毫升水，煮沸后小火再煮10分钟，到温后喝掉。食用时机：每天早晚各1次，连续喝3天。我跟你们说，记好这步，别弄错。错了要生梨肉，生梨性还容易伤脾胃。你们这个年纪脾胃虚，别光清热忘了固脾。我见过脾胃虚寒的病人吃生梨反而咳嗽加重的。第3种，脾虚咳，这种咳嗽，你咳出来的痰非常多，而且白稀，平时还会觉得身体乏力，吃东西没胃口。我跟你们说，这不是肺的问题，是脾虚生痰湿犯肺了。脾主运化水湿，脾虚了，水湿运化不动，就会变成痰湿。这痰湿一多，就会跑到肺里去，阻碍肺气宣发速效，所以你就老咳，咳不完的痰。久咳不调，痰湿会堵塞肺络，就像下水道堵了，肺的功能会越来越差，严重的会导致肺气亏虚，甚至影响呼吸功能。我接诊时就遇到过一个68岁的刘叔，咳了半年多，痰多白稀，人也乏力。按我教的按揉列缺穴，再每天喝1碗山药水，1个月后痰少了，咳嗽也轻了，现在出门还能跟老伴去公园遛弯。我跟你们说，这是脾胃好了，痰湿没了，肺也就不咳了。这种脾虚咳，除了按揉列缺穴，我教你们一个脾虚加长山药方，这也可以作为你们日常辅助健脾祛湿的方法。河南温县铁棍山药30克，勒一小段，就是你1掌心的量。我跟你们说，温县的山药才补，别的地方的差远了。去皮蒸15分钟，我跟你们说，山药要蒸软才能健脾，生山药偏凉。你们这个年纪生吃伤阳，吃不得。制作方法：将蒸好的山药捣成泥，或者直接吃。食用时机：每天吃1次，作为早餐或者加餐。我跟你们说，记好这步，别弄错，错了蒸时间短。山药没熟透伤脾，我接诊过吃生山药闹肚子的，脾没健好，反而生了新的痰湿。第4种，肾虚咳，这种咳嗽咳起来气短，一咳就觉得累，还伴随着腰酸腿软，晚上起夜多，甚至男性会觉得没晨勃。我跟你们说，这是肾不纳气，肾气虚弱了。肺主呼气，肾主纳气，肺气吸进来，需要肾气把它发住，才能伸长有力。肾气不足，吸进来的气抓不住，就容易咳，一咳就气短。肾虚不纳气，久了会影响肺的呼吸功能，严重会导致呼吸困难，甚至要吸氧。我跟你们说，这是精气不足了，得赶紧补。这种肾虚咳，除了按揉列缺穴，我教你们一个肾虚加强核桃饮。核心食材组合：核桃仁2颗去壳。我常说核桃像脑也像肾，能填肾精。制作方法：每天直接嚼服。食用时机：每天早晚各嚼服1颗。我跟你们说，记好这步，别弄错，错了多吃。核桃虽然好，但性温，吃多了容易上火，反而耗精，别贪多。我在美国有个70岁的病人，咳喘多年，一咳就气短，腰酸的直不起身。我辩证他是肾不纳气，按我教的列缺穴，每天吃2颗核桃，2周后气短好多了，晚上起夜也少了，现在能自己去菜市场买菜了。我跟你们说，这是肾精补进去了，肾气能纳气了。第5种，肝火咳，这种咳嗽鼾声比较急，有时会咳得面红耳赤，还会觉得胸胁胀痛，口苦咽干，脾气也比较大。我跟你们说，这是肝火太旺，肝火犯肺了，肝气郁结化火，这火气沿着经络往上冲，冲到肺里，肺就跟着咳起来。肝火犯肺，久了会耗伤肺阴，导致肺部燥热，严重的会导致肺阴亏虚，甚至伤及肝脏本身。我跟你们说，这可不是小事。这种肝火咳，除了按揉列缺穴，我教你们一个肝火加长菊花饮。核心食材组合：杭白菊3朵约1小撮。杭白菊清肝火，比野菊花温和，野菊花太寒，你们用不得。枸杞5克。制作方法：将杭白菊和枸杞用200毫升热水冲泡10分钟，放温后喝掉。食用时机：每天下午茶时喝1次。我跟你们说，记好这步，别弄错，
错了用野菊花，太寒伤肝阳，反而使肝气郁结更重，咳嗽更难好。我接诊过这样的病人，你看这咳嗽啊，别被表面症状给骗了，得辨证施治。按我教的这些方法，你们短期内按照润肺降利按揉操，配合相应的家常饮，1到3天，咳嗽次数就能减轻，咽干不那么厉害，肺气也渐渐顺畅了。我很多病人都这么说，这是肺气得降，津液渐足不迷眼。中期坚持1周，咳痰量减少，晚上不再咳醒，睡得安稳，白天也精神多了，能看清要和字了。这是肺气养到了，痰湿也慢慢化掉了。长期坚持1到2个月，咳嗽就基本消失了，身体也不乏力，能敢出门跳广场舞，甚至能独自买菜，和老伴和家人关系都更好了。这才是肺气养足，脏腑功能恢复，不怕脑梗，不怕瞎，也不怕心梗，生活质量大大提升。我跟你们说，《神农本草经》里我常读的那句生姜辛温，散寒解表，生姜就像给肺气扫清障碍的小火炉，能把肺里的寒气散掉，让肺气往下走。我接诊过65岁的老王，一到冬天就咳，痰多白稀，按我教的按揉列缺穴，再每天喝1碗姜糖水，2周后咳嗽就停了。现在冬天也不怕冷。我跟你们说，这是寒气散了，肺气也就不堵了。再比如《伤寒论》里我常讲的麦冬养阴清肺，麦冬就像给咽喉滋润的小水滴，能补上缺失的阴液，让咽喉不再干痒。之前接诊过62岁的张姨，热咳痰黄，嗓子干疼，按我教的列缺穴，再喝梨皮麦冬水，1周后就能看清报上的小字，不用再凑那么近，咽喉也不再发紧。我跟你们说，这是肺热清了，阴液养到目上了，燥邪也清了，才会舒服。今天我教你们的润肺降利按揉操和这些家常饮，记住按揉列缺穴要读气才有效，而且要根据自己的咳嗽类型选对食疗方法。家家都有材料，做法也简单。我跟你们说，这才是老祖宗的法子。我临床验证过，能降肺气、润咽喉，还调理五脏。别傻傻的光吃止咳药了，那些药只能压制症状，时间长了反而伤身。但是啊，我跟你们说个安全提醒，如果你们咳嗽超过2周，而且伴随着胸痛、呼吸困难，或者咳出的痰里有血丝，甚至按我教的方法调理了3天，咳嗽反而更严重了，那别耽误，立刻找专业的中医大夫辨证，别拖成肺气亏虚，累积心脉，甚至肺心病。我跟你们说那可就晚了，这才是最重要的。